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困兽之战，我是你们最亲爱的老困。今天给大家带来2018年12月31日在 Risen 第14期中，捷克怪鸟吉里对战美国选手布兰登·哈尔西的比赛。这场比赛可以说是吉里打的最艰难的比赛之一。那么废话少说，让我们直接进入到比赛现场。好的，来看一下双方选手。红色方选手就是捷克怪鸟，也就是右方这个选手吉里普罗哈斯卡。而他的对手蓝方选手就是左边的选手，这个大胡子是美国选手布兰德·哈尔西。哈尔西的话也是参加过 M1 Global Bellator 的比赛，并且获得了中量级的冠军，所以他的实力的话是不容小觑的。虽然吉里在身高臂展这一块占优势，但是可以看到哈尔西的话是非常壮啊，这位选手，而且他的地面技术是非常厉害的，巴西柔术。好的，第一回合比赛正式开始，让我们来看看双方的表现。蓝色方选手布兰德·哈尔西，红色方选手吉里普罗哈斯卡。双方一上来打的还是非常谨慎的，哈尔西这边一个下前的单腿抱摔，直接是抱住了吉里的左腿，吉里想要挣脱开，但是哈尔西力量非常强啊，哈尔西直接是上了一个小书包，哇，这一套动作还是非常连贯的，右手的连续砸击，看来哈尔西的赛前准备还是非常充分的，战术也是比较明确，一上来就跟吉里打地面，在战力上的话他是肯定是打不过吉里的，因为吉里的身高臂展是占优势的。哈尔西在力量和爆发这一块的话不差，可以说是在吉里之上的。这边在找把位，想要拿一个兼顾吗？拿不到，再继续的转换，拿到了一个侧空位，肘击。那么了解吉里的格斗粉丝的话应该还是知道的，他在战略上是非常厉害的一位选手，不管是进攻还是距离控制还是比赛的节奏都是顶尖的，所以哈尔西也是深知到这一点，不会给吉里任何的机会的，能在地面解决肯定不会在战略打。连续的肘击，哇，他这个手臂确实是非常粗啊。吉里现在只能在地面被动防守，看一下能不能找机会起身。哈尔西这个地面控制确实是非常厉害啊！目前来看的话，吉里还是想要起身非常困难的，而且头部已经见红了。一个反转，吉里这边想要起身了，看一下哈尔西能不能控住。哇，他这个力量也可以说是非常强啊，吉里完全起不了啊。再来看一下这一波，好像有断头台的机会啊。左手的话是紧紧扣住了吉里，吉里现在的状况也是非常危险。哈尔西这边在发力，不知道他这个手臂有没有搭成功啊？这个角度的话确实也看不到。吉里在掰开哈尔西的手臂，好像并没有成功哎。吉里还在挣扎，哎，这边确实是手臂没有搭成功。哇，吉里这个防守也确实是可以的。哎呦，这边直接是挣脱出来了，确实是非常不容易啊。吉里一个反转，但是后背的话是给到了哈尔西，哈尔西有机会进行背身的裸脚。哇，哈尔西这个地面控制确实是非常强啊，但是吉里的力量也不差，吉里就有机会起身了，好的漂亮，这边吉里终于是起身了，左手的摆拳，看一下吉里的这一波反击，哈尔西再一个近身，吉里一个跳起，双方是缠抱在一起，好的，这边终于是分开了，哎呦，这边的话哈尔西是倒到了擂台之外去了，而且这个脚的话又卡住了，有点小尴尬，但是问题不大。这一波吉里的地面防守确实是非常精彩，但是哈尔西打的也是非常精彩。吉里在一旁蓄势待发。那么经过第一波进攻的话，哈尔西的体能消耗也是比较大的，就看一下吉里能不能找到机会，在战力上拿到更多的优势。哈尔西在继续的挺击。
吉里继续控制好安全的距离，一个跳膝直接是命中了哈尔西，但是哈尔西力量非常强，一个蛮劲冲撞直接是将吉里顶到了擂台的角落。哇，他这个是顶着伤害直接硬上啊，就是要打近身，又是想要一个抱摔。不过刚刚那个顶膝好像是有击中哈尔西的。一个顶膝，双方还是在进行力量的较量。好的，这边终于是分都开了，但是哈尔西的话，哇，直接是掉到了场外去了，而且好像他的腰部有受伤啊，看一下有没有什么大的问题。力量太猛了，有点没控制住啊，破了个空，好像受伤还是有点严重的。咱们看一下慢动作回放，就是这一波，自己掉下去了，嘣，就是这一下。吉里有一种接话发的感觉啊，4两拨千斤，让哈尔西是破了个空。应该是问题不大，还是可以继续回到比赛的。裁判还在进行交涉，不知道是什么情况。哈尔西的话，估计也是想趁机休息一下吧。哎，这边看一下，好像是要给牌了，确实是给了一张黄牌呀。咱们也不知道是什么情况，可能是哈尔西有点拖延时间。好的，没什么问题，让我们继续回到比赛，比赛还可以继续。一个前提，吉里想要拿下这场比赛的话，必须得在防摔这一块做好，因为对手的话主要是擅长地面，而且他的力量也是非常强的。好的，这边又是一个下线抱摔，但是被吉里的话是一个下压成功防下。哎呦，这边的话险些又冲到场外去了，还好。哎呀，这个后手拳的话有点用力过猛，差一点自己失去重心啊，好像有点戳眼了。好的，问题不大。刚刚那一波防摔做的还是很不错的。一个扫踢，哎，漂亮！这边以及右手的后手拳是有击中吉里，而且迅速的贴身。但是吉里这边的话有机会进行站立的断头台，打了一个断头台啊，非常不错，一个三角角的断头台，还是空不了，力量太强了。双方再次来到地面，又是后背给到了哈尔西，这边再继续的砸击，好的，漂亮，右手连续的砸击。哎呦，这边的话吉里好像是想要说没什么问题，结果上一秒就被扣住了，背身的裸脚。看一下哈尔西这一波能不能抓住机会，一波结束比赛。哇，吉里这一个转身的话确实是非常有灵性啊，让哈尔西不得不被动放弃了。好的，漂亮，吉里终于是回到了站立位，而哈尔西的话还在地面，这边在对地面的哈尔西进行砸击，漂亮，连续的砸击没什么问题。哈尔西的体能消耗也是非常大呀，目前的话在下位只能被动防守。哎，这边有机会，哇！裁判直接宣布了比赛结束。哈尔西好像已经被揍晕了。这两波重拳的话，确实是打得非常凶啊。那么这场比赛的胜者的话，就是吉里普罗哈斯卡。这场比赛赢得也是非常困难啊。可以看到他险些有2-3波都是被哈尔西给降服，但是还是挺过去了，非常厉害。只要给他机会，他就有终结比赛的能力。吉里的左眼眉弓这一块已经开口了，哈尔西好像也没有缓过来。
可以感受到吉利的重拳是非常的有力量啊。那么今天的比赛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你们喜欢本期视频，记得1键3连，咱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。